大家好，非常欢迎大家今天又来到了我们的和我一起玩玩具，我是你们的 Yuki 姐姐。今天呢是想继续给我们的小朋友展示一下我们这个来自于美国的 Latex 美妆化妆，但是它呢不是把你变漂亮，而是把你变得非常的吓人，或者是一个整蛊的一个化妆套装，可以让我们小朋友手上呢给它做出非常吓人的一些刀疤，或者是一个这个溃烂了的伤口，或者是各种各样的这种带有血的一个伤口。具体是怎么做的呢？我们会在今天的视频当中具体展示给大家看。然后我们是要做出一个多层次的这种流血的一个伤口，面积非常的大，所以我们这边呢会用到我们的纸巾，去按照它的上面的这个说明书，把它呢是作为它的这个破掉的一个皮肤。然后我会在我的手上这个部分呢，就是给它做上这个化妆，就是这个变得更加的吓人的这个妆容，希望你能够喜欢，也希望不要吓着你。如果你喜欢的话呢，不要忘了给我们一个大拇指向上的赞。想看到更多的话呢，可以直接订阅我们的频道，每天都会有视频的更新。想要喜欢什么玩具的话呢，都可以告诉 Yuki 姐姐， Yuki 姐姐呢会帮助你找到更多的你想要的玩具，只要在视频的下方给我们留言就好。然后我们这边呢是按照自己的这个手的一个大小，手背的大小，用这个剪刀去把它剪出一个差不多合适的一个大小，然后呢我们就开始来做我们这个非常恐怖吓人的伤口了。现在呢我们是把它刷上一点颜色，然后这个黄色呢是能够让它定型。我们为了能让它有着跟我们皮肤一样的一个颜色的话呢，我这边是选用了一个粉底液，然后这个粉底液呢会使得它和我的这个手的这个皮肤呢是差不多类似的一个这种肉色。我们这个时候呢可以把我们制作出来这个人工的这个皮呢去给它扯破，这样的话呢就会有一个这种伤口的效果。
我们这边加上仿真的血液。那么就已经把我们做好了，这个伤口呢已经做好了，不知道会不会吓到你，希望不要吓到我们小朋友。非常非常的逼真，然后我觉得用这样的一个东西呢应该会吓到别人，如果你是想要做这样的一个伤口的话呢，千万要注意不要吓到别人哦。好啦，希望你能够喜欢，不忘了给我们点赞订阅和留言，每天呢都会有视频的更新，那么我们就下期再见，下期不见不散咯，拜拜。